狗仔偷拍顽童大冤，百笑亲残女友豪迈陪吃不矫情。由首字大冤及小春组成的嘻哈男团顽童 MGN116 惊奇一连三天将在台北小巨蛋举办干大事演唱会，开唱前两天恰巧是父亲节，苹果直击30岁成员大冤带住娇小可爱的女友与父母在白飞餐酒馆欢庆父亲节，他留住山羊胡，身穿黑色 T 恤，因身形高大而相当醒目，女友戴黑帽与他并肩坐在男方父母面前，全场表现地自然大方，能在重要的节日出席，可见恋情已受认可。今年4月，苹果接获读者爆料，曝光大冤与娇小女友在巴厘岛约会的照片，身高182公分的他牵住女友漫步，甜蜜恋情羡煞众人。前晚父亲节，他带女友与爸妈共度，席间见娇小的女友一口接一口吃不停，胃口远远超越大冤，而大冤吃没几口便靠着椅背斜会儿。小俩口不但同喝一杯饮料，女友还不停撒娇，将头靠在大冤手臂上，谈到开心处，双方不约而同往后仰，哈哈大笑，相当有默契。传言二人交往超过三年，关系仍像热恋期般紧密黏贴贴。参毕，大冤上了中古本田旅行车 CB9， 女友坐上副驾驶座，妈妈急得鸭舌帽，打扮略潮的大冤爸爸坐后座，一家往木栅方向返家去。对此，大冤所属本色音乐组表示，大冤最近忙着演唱会，但也要顾身边的人，所以忙里偷闲陪父母过节。并透露大冤送了个大红包给爸爸，但金额不愿透露。而顽童初次公蛋，三场共33000张门票全数完售，人气超高，届时家人也将到场力挺。